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酷俗。台语安尼写，酷俗。酷俗是一个形容词，主要是咧形容双方已经熟识真久啊，有一定的互信甲互相了解，也就是讲双方的交情甲关系有到一定的坎站。像讲，咱从做囡仔就熟识到大，拢遮酷俗啊。有啥物困难，你做你开喙，我一定挺你到底。啊，咱熟识遮久，遮酷俗啊，真侪代志唔免讲伤多。啊，有人会误判情势，误判彼此的交情，想讲家己甲对方真酷俗，讲话就无站站，唔知轻重，滚耍笑嘛伤超过。譬如讲，歹势啦，我想讲咱遮酷俗，才会甲你滚耍笑，有较过头，请你莫生气。啊，你想讲你甲人真酷俗，讲话就唔知轻重，乌白滚耍笑，即摆甲人得罪咯，向家参朋友嘛做袂成咯。酷俗的酷势有恃无恐。你当初就是想酷势，即摆才会安尼凄惨落魄。伊酷势因老爸咧做大官，伫咧外口为非三做，甲因老爸名声拍歹了了。搁来酷伤，果子若酷伤，真紧就会烂去。啊，有一句俗语：靠山山会崩，靠水水会打，就是咧考劝世间人，万事万项拢爱靠家己。今仔日的台语字，酷俗、酷势、酷伤，实在真趣味。